阿华，咱同个等下去啊！啊，刚在这。由台南市政府新闻处主办公用屏东影片精镜活动，在公布今年精镜主题“幸福拢来了”后，收到将近四十件企业投稿，作品内容涵盖纪录片和剧情片。在经过三阶段的作品决选，立委的五件作品争取奖金300,000。从这个行业就是一直都是误打误撞，就是一开始是抱着回来帮忙的心情，回来帮阿公阿妈，刚好那时候刚好在等当兵嘛。那等当兵的期间，就阿公阿妈需要帮忙，我就会去海边帮忙。那刚好加上这段时间，刚好爸爸妈妈他们从大陆回来，他们原本在那边有工作。那回来的时候，想要做点生意，或者是想要做点更大规模的养殖，都有资金上的问题，那倒不如就以现有的产业去做发展。那我们就一起，就是我跟我爸就先去海边接这个科田的部分，然后想说让阿公阿妈退休。那所以呢，在这里还是要让大家知道，就是说各位你们都是得奖作品，你们是从我们筛选过后一波剩下。不是剩下还有四十几部的第二阶段，然后再推选，评审的吵架出来的五部得奖作品。所以今天不管您是第一名还是您是佳作，请记住，你们都是我们新农人影像作品中的得奖作品。幸福拢来，台湾有影。第二名，快乐吃鱼，应该是先吧。恭喜我们的快乐无麻油的那个导演庄荣华。新闻处赵处长表示，赖市长伫个大台南合并了后，嘛启动了新闻处以着在地农民奋斗故事为题材，举办一摆精镜活动。伫个十月七日的发表会正式出炉。那市长从我们大台南合并之后，非常重视有关于新农人、新农业的一个旗舰计划。那这个也是触动新闻处这边去制作我们有关于农业跟土地情况啦，跟我们这些农产品的清香结合在一起，然后让所有我们在新的农人回到台南之后，能够把自己奋斗的这些过程，跟一些在跟土地发生密切关系的时候的一些影片故事，都能够书写下来，甚至拍成短片。那这个市长非常的支持新闻处做这样子的工作。第一名是深夜之后，恭喜我们的深夜之后。经过三位专业评审的讨论和评估，最后决定由评审手法展现主角日常生活、渔业永续理念的产销作品。深夜之后得到一摆公用屏东影片精镜活动的第一名，得到奖金100,000。就是非常谢谢台南市政府给很多热爱影像的人这么多的机会，可以一直尝试，特别是我们不是相关科系，我们没有这么多资源或资讯，那让我们不断的 try 这样子，那终于是这次有一个稍微比较好一点的成果。如果这次再拍得很差，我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然后再来，我要谢谢当然南方影像学会的就主办单位，还有我们的导师林浩神老师，他。坦白讲，这部片子能拍到现在这个成果，其实它给我们很多方向，就是我们听从了他的建议，更改了一些我们的东西之后，这部片子才能变得这么完整，然后这么或许可能大家有些人会觉得好看吧，就是要很感谢，当然也感谢南方影像学会的很辛苦的团队，对，很辛苦的团队来 handle 这个活动。其实很多年轻的朋友都很有创意，现在一个手机或是一个 V8 之类的等等啊，就可以拍出很好的这个影片。那我们也希望台南市能够推动影视产业的发展，所以我们文化局又办39小时的拍片竞赛，得奖者可以参加德国的这个德国柏林的这个纪录片的这个影展，这个可以去参加。那
这个也办得轰轰烈烈的哈。所以后来我们想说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利用年轻朋友，他们那个影视专业啊，他们的兴趣，能够来拍台南的故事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不仅仅哈，可以让这个有线电视的公益频道物尽其用，让我们有创意、有想法的年轻人有一个舞台可以发挥，同时呢，又可以完成这个行销台南的目的。这个是市长无可回避的责任。所以一举三得。这次征集活动透过这优秀的作品，除了可以了解台南多元的自然风貌，我跟每一位新农人不同的心路历程，最后决选的作品也会在台南市第三公用频道播出，以感性行销的方式，将台南农特产品介绍给全国的民众。